离开不合适工作，不合适的人，离开不合适 timing，不合适圈子，勉强不会幸福，不会幸福。懂下车是智慧，离开不可耻。离开无合的工作，无合的人，离开无合的时机，无合的位置，勉强袂幸福，要幸福，知影落车是智慧，离开无可铁伊。